全国过冬神器哪家强？贵州神器申请出战。出趟远门回来后，家里的神器心都凉透了。给他给这个有啥？好，拿出来哈。哦，好。妈，今天我已经火了，你这个三脚猫功夫我用不着。切，那我今天就把红门关了，我都要看看哪个的功夫高。哪个赢呢？好嘛，那就别怪我啦，大家就等着看好戏了。咱们看死，给我滚开！你哪个嘞？哎呀妈！我前2天省烤的呀，咋回事哦？你再好好看哈嘛，看是不是哪点漏啦？你先你来。哟呵，黑姐，你把他楼梯拆了。我就是卖关子的，省烤了。耶，给咱这个炉子是装到鬼了。有人。算了，我再试下。啊？原来是中文没开。所以说嘛，不对，你刚才我看了的啊，说你这个看不过人家就搞看死了，我们知道，你就看死了，长大了，终于热火了。是喽，咱们是追了个公调啊，手中脚都是冰的。你以为它只是个烤火炉，看不起谁呢？看看我真的，哎呦，断掉。哇，都有谁懂这个东西的含金量啊？咱们继续它的入门功能。妈，哎，吃饭喽！哦，来了，快点！哦，来了。天福沙，终于吃到辣子了。是喽，外面才没有辣子吃那么香。我真的要讲着喝白开水说的个。我到镇上啊，你不在说啊？哟，等你，还是吃香的赶不到热火的哟。啊？哪样是香？香就是而已。就是赶不人最爱吃的糖。有人做饭炒菜只是它的入门功能，上马咱走着瞧。韩姐，我们拿空气炸锅烤点番薯火洋鱼吃哦。哦，你和内功熟得很呐，别会不要钱。我笑疯了。这老太太。哎呦，看到不得？这个就是空气炸锅。切，老锅是拿来用的啊，不是拿来装水养王八的。哇，这个辣椒的洋芋，你看，哇，口水汤。这那个是放的洋芋，还有这个番薯烤的，哇，油澄澄的。拿个药。谁说我们农村没有夜生活？上才艺。咦，这个炸鸡姑娘一点就吃死喽！哦，你们怎么等我啊？你就说，还有什么比围着暖洋洋的大铁炉吃烙锅还幸福的事？如果有，那就是烙锅还有肉。该进入睡觉了？不是吧？这样也行？这又是什么操作？你们就说还有啥是这大铁炉不能干的 ？Nice。